买通死神的货币。从前有这样一个人，他非常的吝啬，大家都叫他守财奴。这位老爷，今天您要买奶酪了吗？这个今天的奶酪好像还是晒得不够干呐。老爷，您都连续来了十几天了，这奶酪就是刚做好的，也该晒干了吧？可是呢，我觉得这摸上去还是有一点水分呐。一点水分都没有，是石头，不是奶酪了，老爷。算了，我还是过几天再来吧。哎呀，真是个吝啬鬼呀。中年男人又走到了一个乞丐身边驻足，那个乞丐面容憔悴，满身补丁，像是饿了很久的样。老爷，你大慈大悲，买了我这些麻雀，然后将它们放生，好吗？他们的生命关我什么事儿？你太狠心了。我终于攒到了30000个金币。从明天开始，从明年开始，我可以好好享受一下生活了。你是谁？要干什么？我是掌管死亡的死神，奉命来带你离开这个世界。你不用数金币了，跟我走吧。死神？不要啊！这辈子为了积攒这30000个金币，我还没来得及过好日子呢。这样吧，我送您10000个金币，您让我多活3天，让我好好看看这个世界。您嫌少？那么我给您20000个金币，您让我多活2天。拜托，拜托，我给您30000个金币，您让我多活1天。我从不和人做交易的，少啰嗦，赶快跟我走吧。既然非死不可，我请求您用30000个金币换您让我多活3分钟，写几句话，行吗？你的命是你自己选择的，如果你能够多布施一些给穷人，多去救助一些你身边的人和动物，你就可以多活30年。而你丧失了爱心，为了积累30000金币却花了自己生命的30年，现在你连多活1分钟都不可以，你可真愚昧。只有有爱心有慈悲心的人才能健康长寿。不要只想累积钱财，要好好珍惜生命，
用心生活每一分钟，再多的钱也买不到生命。重火。